请内政部，请内政部的那个营建署回脑。这个事情哦，我之前就追了。对于立新医院长期以来有大型的违建在，该处理不处理，我看不下去啊。我后来提出了证据，直接检举了以后，结果我们的桃园市政府竟然发新闻稿，所以我如果不了解的话，他们乐于说明。既然桃园市政府这样讲了，我当然就实事求是啊，我直接去现场看啊。那天也有通知你们内政部营建署的去啊，请问我去现场看到什么？2015年3月，人家就查报违建了，而且那个时候查报的时候还没有盖完哦，拖着不拆，最优先拆除的拖着不拆，到今天拆了没有？内政部营建署知不知道？目前应该没有拆吧。我那天会开的时候，我有通知内政部营建署跟我一起去看啊。对，根本没有拆啊。拆了没有？2015年3月就查报啦，还要最优先拆除的。所谓最优先拆除的，是可以拖4年哦。然后那天去现场看，这个张焕珍果然很够力啊，从楼顶到地下一楼。到处都是违建，一天到晚被查到，说不拆就不拆，很够力啊！这种明显的违建，甚至在医院里面影响到公共安全，要列为最优先拆除的。桃园市政府摆烂说不拆就不拆，内政部营建署的立场是什么？我们会持续追踪，请他们还是要依照法令的状况来做处理。会持续追踪。会。不要讲空话。会。你们什么时候持续追踪？因为每发一份公文哦。会。要桃园市政府负起责任的时候，副本就给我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。好，谢谢。